看镜头啊，看镜头，看镜头，跑的还挺快。大家好，我是德克，这是我来英国以后拍的第一个长视频。为什么想起做这期视频呢？我的身份比较特殊，以前算是留学生家长，我爱人就在英国读书，我也算是首次来英国生活的这个家庭成员。可能感觉有点喘啊，因为刚从一个山上爬下来。在来英国之前，一直在网上找一个比较适合留学生家长，或者说是适合家庭成员来了解英国的一个视频。入关会遇到什么困难啊？留学会遇到什么困难呢？生活上会有什么不方便？这些东西反正找了一圈，讲的内容我觉得有点细枝末节，比如说带什么化妆品讲了15分钟，受众群体上也偏年轻人，不太适合我这个年龄或者说是一些家长来看。其实最操心这些的恰恰就是留学生家长和我们这个岁数的留英家庭，所以这次就以我个人的角度给那些快来到英国的朋友们提供一些参考。那第一期我先准备聊一聊就是需要带些什么行李，因为要详细的讲嘛，所以我可能分成8个部分来详细说明。首先说一说证件怎么带和带什么。第一个就是肯定是护照了，这个是必需品，没有涂改或者损坏的这个护照是必须要带着的。港澳通行证这种签证类的东西，在有效期之内都可以带着。护照如果像我一样第2年就可能就要到期了，也不用慌。来英国之后，在大使馆的 APP 上就可以办理这个换新业务。我去邮局把护照邮寄给大使馆就行了，操作挺方便的，价格也不贵。记得他邮回护照的旧护照的时候要保存好，因为你的签证和出入信息还都在上面呢。2本护照以后大概率都会一起使用的。特别建议家长们在护照的紧急联系人那一栏把自己的电话和邮箱都写好，联系方式可以多写几个，防止接不到电话，当地人想联系你联系不上。另外最好给护照配个防水袋，到了英国也最好在防水袋里面保存，因为在这儿的公寓水管爆裂或者是消防喷淋开启了，这种情况比较经常发生吧，所以保护一下证件的这个完整性，不被损坏就可以了。第二就是文件的备份，身份证、护照这些证件和翻译件，我的建议是在国内都扫描好，存为 PDF 文档，连同其他的文件，基本上能做的话都做一下 PDF 备份。那边都。第一种备份方式的话，就是存在电脑或者 iPad 的文件里面，最好是保证它在离网的情况下，完全没有网络的情况下也能打开。第二种就是云盘备份，不推荐百度网盘，因为出了国以后，百度网盘基本上处于一个不能用的状态，最好是使用谷歌或者微软的网盘。第3个就是这个 U 盘了，除了你自己有移动硬盘或者是买的这种 U 盘，建议再来一个不太贵的 U 盘，以防把这个文件你要是给海关的时候不太心疼，因为听说是 U 盘不会还给你。纸质文件的话，建议多打印一份。办理这些比如说 BRP 或者是警局注册信这些东西，多打一份的话有备无患嘛，因为这边的打印店虽然多，但是你刚来的时候可能没那么快能找到。A few moments later， 歇会儿，坐会儿歇会儿。再聊聊国内驾照啊，首先明确一下，驾照这个东西我建议还是带着，因为在当地的话是能使用6个月，但是条件并不是说你拿来就能用，而是需要你在国内找一个公证处给你做公证，然后把驾照翻译完也都盖上公证处的章，这样才能在当地使用6个月。我开车过程当中这3样原件都要在车里放着，我警察拿到以后才能来核实这个真假。所谓的那个小白本的叫国际驾照，我估计全世界都不能用，当地警察不会看这个东西的，因为他认为这个东西就有可能是假的，所以就别带了啊。那个东西也不要再什么20块钱包邮买那个东西了。除了官方上这些法律条文是允许你开6个月以外，我的建议是你就不要开车了，在英国。首先就是汽车保险的问题，就是英国的保险对于25岁以下和一些新手来讲，就是他不认为你以前的驾驶经验算是这个老手，他认为你没开过这个左侧通行的车，所以他认为你就是新手。这种情况下的保险会非常的贵，
而且理赔上来讲会有各种限制，类似于国内的那种免赔率。也就是说，发生事故以后，如果你全责，可能3000磅都是你自己赔，其余超出部分才是保险公司赔，这个就不太合算。而且就是左侧通行的这种车，交通规则和开车的那个车感是完全不一样的。我之前是在这个泰国苏梅岛开过一次租的车，就差点就停到沟里了，因为它的那个对于车宽的这个感觉是跟以往的经验完全不一样，对不上，所以说差点就是我明明觉得还有一块地方，但是就是这车轮子已经下去了，差点翻沟里啊。所以这个作为参考，大家我的建议就不要在这儿尝试了啊。这个欧洲大陆如果右侧通行的话，大家可以尝试一下，在这儿左侧通行的话就不建议尝试。另外就是你在伦敦开，你真没必要，又贵吧又慢，然后限制还多。那个进市区的拥堵费可不是闹着玩的，一不小心你就会被罚款，而且滞纳期你不知道的情况下，你滞纳期长了以后，那罚款呢有可能就天价了。第4个就是银行卡和信用卡，建议带一张常用的国内的银行卡和信用卡就行，最好是支持 Visa 或者是 Master 的，银联的卡也能刷，但是很少。但是这张卡一般都只是应急用，国内信用卡带一张就行了。然后最好是这2张卡，银行卡和信用卡是一家的，这样方便你还款。如果留学生暂时没有国际的信用卡，可以办一张中行的这张信用卡，具体好处就不赘述了，大家搜一下就可以了。除了这些以外，你的这个跟银行卡绑定的那个手机号，建议你都带过来，方便你收那个短信验证码。Later， 还是走起来吧，不能老坐着。再有第5个就是身份证，这个基本上没有什么机会能用的，在这儿，不管是原件还是复印件。但如果你手里面刚好有2张身份证，有新的有旧的，那我建议你把旧的带过来就行。这个主要就是用作一些国内的 APP， 如果需要你实名认证，那你就可能就需要这身份证，拿手举着拍这张照片，也就干这个用。在英国，身份证也就仅此而已。然后像学历证明啊，或者毕业证这种其他的证件，可带可不带，看入学要求。如果入学需要的话，那就带着。原件一般它是没什么用的啊，因为它本身它也识别不出来这个东西真假。然后一般就是电子版加上翻译件，一直这么使用就可以了。户口本完全不用带啊，复印件都不需要。再有就是建议把那个申请英国签证时候的所有的文件和照片都电子备份一下，以后如果要办其他国家旅游签，比如申根签，可能会需要里边的资料。Later， 实在走不动了。这个公园全是山，后面是以前王室的一个宫殿。第2部分就是电子产品，像学生需要的电脑和 iPad。如果你要是在国内没有新的电脑或者是 Pad， 建议来到英国以后再买。虽然会比国内贵一点，但是毕竟有保修。我问了一下国内的这个苹果的售后，大陆买的设备在英国都是没有保修的，所以我建议还是来这儿再买，贵一点就贵一点。如果要是留学生，建议 iPad 或者 iPad Pro 加上 Apple Pencil， 这是必须的，因为这边的学校基本上都是给你发邮件，给你一些这个电子版的一些课件或者是教科书啊，这些在 Pad 上配合这个 Apple Pencil 或者是它的笔记这些工具，会比较方便的完成你的作业啊。像之前有一些这个需要画图的这些作业，那你怎么办呢？你不能这个真的像以前一样拿工具在纸上画完以后再扫描给你的老师，所以这个 iPad 加 Apple Pencil 这个是在目前英国上学的应该是标配。但是像一些屏幕大小啊、容量啊，或者是它一些性能，不太建议这个太追求，因为这边除了中国学生，没人看你的这个 iPad 是什么配置、是什么颜色、是什么大小，只要够用就行，根据自己的财力来决定。再有重点中的重点就是手机和手机卡。
除了现在你使用的这个手机，我建议再带一个你的备用机，备用机放在行李，这开始已经有虫子了，我天！放在行李里面最好存上你所有的英国的相关的文件、入境的文件，还有你的学历或者是其他的一些东西。好，而且你的关键联系人的号码也能轻易的能看得到。苹果是可以在双击的时候还能显示出你的紧急联系人的，所以我建议把这个来作为一个备份，把你的手机上都设置好你的家长或者是你的紧急联系人。你主力机和备用机里面都要存这些东西，防止你的主力机在路途当中就被人偷了，或者是丢失了。这种情况我在来英国的时候在机场上见到过，就很麻烦。谁现在还记手机号？而且你当地的这个手机，还得打国内的手机号，会比较麻烦。并且这2台手机都必须要有电话卡。如果要是国内的卡呢，你就打电话给客服，开一下国际漫游就行了，它会自动切换到当地的这个运营商。像我中途的话是去阿布扎比转机，阿布扎比，对，它就会自动切换成当地的一个运营商。我是一天封顶是30块钱人民币，甚至在阿联酋航空的飞机上都能连到这个信号，所以全程我都是有网的一个状态，很神奇。所以在飞机上刷抖音，对，我在阿联酋航空刷抖音。它在开完这个之后，它如果到英国的话，它会自动切换。像我移动和电信的卡会切换成沃达丰的这个运营商，所以你总体来讲，第一次来的时候不用提前备什么当地的电话卡，最好的顺序，你带着国内的开好漫游的这个卡，来到这儿以后，本地的超市里面买一张卡，来等待你什么时候有相关证明的时候去办你的实体卡。然后是充电线和充电宝，有好多博主就说英标的这种转换头多带一点，其实我觉得没什么必要，这边也有卖的，所以一般你要是家里有的话，买2个就可以了。然后带一个国内用的插线板就可以了，插排啊。如果你要是用的苹果的这些设备，比如电脑啊或者是 iPad， 一般你的大的那个充电头是能够转换的，就能拔下来。如果要是能在国内买一个这个英标的转换头，你会比较方便。听到狗的声音，嗨，嘿，是8条狗。我是当时是在闲鱼上买的那个英标转换头，来了以后插到我的电脑的那个充电头里，就可以使用了。然后现有如果有你的充电线，各种设备的充电线能带都带了。英国这边的充电线普遍比较贵，而且要是有认证的那种官方认证的会非常贵。特别建议充电宝这个事儿，充电宝容量大的买1到2个充电宝，最好是那种能给你的电脑充电的。我之前买了一个贝斯的一个100瓦的充电宝，特别有用，因为这边很难找到一个带充电插座的地方，除了咖啡厅以外，咖啡厅也只有那么几家你能找到这个插座的地方，所以最好是有一个大的充电宝。小的充电宝像1万毫安或者5000毫安这种算小的不对，好吧，就先算它们为小的那种充电宝。我好像买了2个这种小的5000毫安的这个充电宝带过来了，我都觉得买少了，因为这边的充电宝的价格基本上是国内的2到3倍，甚至到5倍的价格，品牌还都是中国品牌，中国制造，英国价格，这没有什么太大必要。所以你最好是可以在托运行李的范围之内，你可以多带一点充电宝。第4个就是厨房电器电饭煲这个事儿单独说一下，因为在英国买日韩的小家电普遍价格比较高，如果要是能给孩子带一个全新的日韩品牌的一个比较好的电压力锅或者电饭锅，也可以在行李允许的范围之内你可以带来，但是它在使用过程当中可能需要那个转换头，而且在英国买本身它是有保修的，而且你还可以选择延保，建议还是有保修的更好一点。像咖啡机、微波炉、电磁炉还有电水壶这些东西千万不要带，你不要听那些博主说带这个东西有什么用，没有用。英国都能买到功率更大的、质量更好的，而且还有保修的，保修基本上2到3年以上的当地保修。像电水壶这种，像我阿克斯买完以后只换，不是只换，是只退不换。哎，不对，
只给你换新不修，你只要拿过去以后出问题，他直接给你一个新的就完了。所以这个事儿没什么必要带这些东西。我这里面单独说一下，是有一个东西挺有用的，便携式的那种怎么说？便携式的那种速热的饮水机，就是可能之后拍个照片啊，饮水机比较方便，是吧？其他的小电器没有什么必要再带过来。目前我也能想到的差不多就是这些厨房电器。Later. 第5个就是耳机和便携音响，我建议是带国际品牌的这些音响和耳机来，而且是国内买完以后再过来。如果你要现有的，那就直接拿过来就行。像杂牌子就不要带过来了。英国长期在室内待的话，便携音响还是有必要使用的。耳机在学习过程当中也是非常有用的，特别是降噪耳机。在伦敦这个地铁，我配一个这个声音，地铁的声音，大家听一下，你能不能忍受这种声音？Nice. 所以在伦敦地铁上，很多人都带降噪耳机。便携音响，如果是质量比较好的、品牌比较好的，也带一个。因为在英国，你可能大量的时间是在室内，特别是秋冬天，4点半、5点就是黑天，9点多才天亮这种情况。听点音乐吧，或者看电影，效果会比较好一些。第6项摄像设备，比如说相机啊、运动相机啊、无人机这些，如果手里有的，建议就带一套，常用的就行了。虽然英国这边能买到，但确实是贵，特别是这些东西之外的这些配件，贵的离谱，像比如 GoPro 的或者手机壳啊、手机的这种像稳定器，这些都比国内要贵1倍以上。像有的专业设备的话，比如三脚架、背包夹，还有这个备用电池，这些都是比较贵的，所以建议的话都带过来。第7项就是其他，我能想到的话，像便携的电脑支架、手机壳、桌面、手机的那种支架，还有无线充电器这种，建议国内有的话就带着，或者是你比较喜欢这种东西，你可以带着。然后像显示器、打印机这种东西就不要带了，虽然你是来上学来的，但是这个比较麻烦。像我当时没有什么行李，带了家里的显示器来，我成功的摔碎了在机场，然后在这儿又重新买的，发现在这儿买的会更便宜，性能会更好。我这不是吃饱了撑的吗？然后这个像打印机里面它有墨盒，我在机场见到有一个整个的行李都被墨盒给污染了啊，全黑。所以这种东西的话，风险呢尽量就不要带了。我记得超市有22磅全彩的加黑色的这种墨盒，但是方便就不用带了。再有就是在学校，它会有很多的图书馆免费有打印服务的，你只要注册一下就行。再有是超市那种小卖店，它会有这种打印服务，大概70便士到80便士一张的，你要应急的话也都可以打。实在不行，像打印照片比较多，你可以去超市买那种使用热敏纸的那种打印机，也就30磅那样子啊，还便携那么一个东西，你只要带它的纸就能在随时随地都能打印，所以这种东西完全没必要。